老猎酱提出的猫抓老鼠游戏，让克烈和涅兰的追击能力具象化。首先，克烈放着恐怖 BGM 追涅兰，预判式追击完美跟随，根本人呢？49秒就在天人城堡中拿下涅兰，真是应了那句鬼一样的追击。哎呦，灵敏数没改。先看下涅兰的死亡过程，不看克烈视角，根本想不到怎么抓到的。哎呀，不行，我失误了。哎，受到了可怕的力量。哎呀，不行，我失误了。哎，你妈这不是晕啊！我说刚好你妈的逼上去了。